这是一台食品车间用到的烘干升温除湿机。那么这台除湿机和我们常规的除湿机有啥不同呢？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的压缩机的位置，我们迎风面，也就是我们两气的位置，包括我们这个位置是我们的风机，上面又多出来一块，它不仅仅是一个出风口，要求向前吹，最主要的一点，它里面还有一个18千瓦的电加热。那么大家都知道，食品车间它可能会有一些腐蚀性，所以我们这个外壳采用的是一个304不锈钢的，尤其是它的两气部分，我们也进行了一个防腐处理。接下来我们看一看我们的两气和我们常规除湿机的两气有所不同。当然它这个地方还有一个滤网，现在我们还没有往上装，它是一个黑色的两气，这个就很典型，用的是一个电泳防腐，这样以确保我们除湿机使用的寿命。这台除湿机其实是一个食品烘干房用到的，所以它采用的是一个耐高温的除湿机，也就是里面也是2+6的氧气结构。那么它还具有一个升温的功能，尤其是我们烘干房内的热量如果不够的时候，电加热也可以启动，帮我们补充一部分的热量，这样以确保我们这个空间内的温度，以提高我们的烘干效率。还有一点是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采用的是一个前出风，因为我们出风口的位置默认呢它是向上出风的，因为我们的湿空气会向上走。那么这台除湿机它是放到贴墙的位置的，所以它是希望它的风斜上方去进行一个送风，让空气可以更好的覆盖我们整个烘干房。那么一些食品车间或者是一些具有腐蚀性的车间，是用这种304不锈钢的或者是316不锈钢的特别的多。我们的处理风从进风口进来，经过我们的蒸发器进行除湿，再由我们的冷凝器进行热量回收，再由我们的风机送入到室内。它和我们常规除湿机的区别并不是很大，但是最主要的是它需要去进行一个防腐，包括我们的外壳，包括我们的两气以及我们的风机都要去进行一个防腐处理，这样也确保我们这台除湿机的一个使用寿命。